沈之舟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啊！离开他，跟我拍电影去。3年前我就跟你说过了，我有自己的目标和理想，我是不会跟你去拍电影的。至于闫宁，我更不可能放弃他。好，他已经开不了演唱会了。 你又做了什么？我说过了，我绝对不会允许你和圈子里的女人在一起，因为你，他迟早会失去所有，他一定会恨你的。不会。燕宁，你怎么来了？伯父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您对我有这么大的敌意。 但在我决定和沈志洲在一起的那一刻，就已经做好了面对一切后果的准备。我的梦想不会因为开不了演唱会或者拿不到金曲奖就彻底终结。您威胁不了我们的，因为我永远不会放弃的。爸，我是不会放手的。 不是说过吗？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都一起面对。嗯，哎，自然一点。为什么？多拍几张。 陪了我这10年，也谢谢你陪我度过我最好的10年。